朝目标向前飞奔，尽情地释放潜能，挥洒汗水的过程，有志一同的真诚。终点已经不远，体力逼近极限，不想放弃的脸，只能一路向前。回头看沿途的风景，看不到自己的背影，和同伴一起前进，度过最美的光阴。是否也曾经想象，和别人不太一样，抛下外在的眼光，梦在不远的前方。笑与汗脚是一段路，内心始终不曾孤独，终点线就在前方，拥抱坚持的光芒。走过这知影艰苦。